小汽车前笔画，先用直尺画上一根比较大的虚线，两边各画一个半圆，上面画一个半圆作为车的顶部，中间画上窗户，最下面画上两个轮子，顶上画一个报警灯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给小汽车涂上一层绿色，窗户涂上黄色，灯涂上黄色和红色，轮子涂上黑色就可以了。